接下来的这一讲，是讨论两种结构形式的拱顶和穹隆。我们会看到给了一个副标题，就是营造神的居所，也就是说，他们其实都是为神准备的。前苏联的一位学者古列维奇说过这样一句话，他说：“宇宙的象征是大教堂，反过来说，大教堂其实象征着宇宙，它的结构被设计得和宇宙的秩序在每个细节上都一模一样。也就是说，教堂并不仅仅是作为一个可以用的建筑而存在的，它很多时候是在表述当时的宗教或者人们所认知的那种宇宙的秩序。”我们看一下这样6张图片，左边的3张都是拱顶，右边的3张都是穹隆。我们会在后面知道这些建筑的名字，都是为神建造的这个居所，但是却有拱顶和穹隆的分别。不过看起来人们都相信天堂是圆的。我们需要先从一组简单的概念开始，帮助我们了解后面的讲述。我们看到的2个十字，左边那个十字是拉丁十字，右边那个十字是希腊十字。当然它们的区别就在于4个臂是不是等长。拉丁十字的下面这一个臂显然要更长一些。那我们还会提到一些其他的基本的概念，就是包括巴西利卡，这是一种长方形的，我们待会儿看到的剖面建筑的一种形式。而集中式呢，我们可以看到它是有中心的这样一种平面的形式。另外我们会看到，我们刚才已经谈论了早期的基督教，对吧？我们谈论了哥特和拜占庭。那我们知道，自从这个古罗马分裂之后，就产生了东西德罗马。那么宗教也大致因此而分，东边为正教，西边为天主教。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拱顶是哥特式的教堂经常采用的，而穹顶呢，却是古罗马、拜占庭、文艺复兴、巴洛克和古典时期常常使用的一种形式。在中世纪建造了大量的哥特教堂之后，后来的天主教转向了集中式和巴西利卡的一个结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样2个建筑的外表。我们不是想谈论它的外表，其实我们是想谈论它的形制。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它们都是这样一种形制，就是中央有一个相对高敞的大厅，而2侧有2个矮的侧廊。那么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巴西利卡的这个剖面。那么这是对应的一个平面的形态和一个这个轴测的剖视图，可以了解什么是巴西利卡。另外呢，我们需要从拱券开始来讨论铜拱。这是我们在古罗马时期会常常看到的拱券，就是用半圆形来承受上面的这个垂直的荷载的这种做法，就是拱券。如果我们把一个圆一直往后延伸，我们就得到了一个铜拱。那这是2个方向的铜拱相交的结果，这是等臂的十字拱，这是一个十字拱放在柱子上的这个情况。那么我们会看到，这样的半圆形的剖面都会产生一个侧向的推力。我们看一些具体的例子，这些就是拱券的例子，就是它只是一个券来承受上面的重量，是吧？大量的凯旋门都是这种情况。而这个呢是铜拱的例子，以及十字拱的例子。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建造的方法，这是它支的模板，建完之后模板就被拿掉了。而半球形的这种，我们把它叫做穹隆。所以我们现在应该能够清楚的知道拱顶和穹隆之间的区别了。那这个就是古罗马的万神庙的剖面和它的平面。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剖面上，这个下面是非常的厚重的，而且我们再可以看到，这个穹隆它其实是放在一个圆形的平面之上的。这个顶端留有一个穹隆眼儿，大家会叫它黑暗中的眼睛，
所以光线可以从上面射到这个建筑里。我们看一下这个剖视图，可以清楚的看到，虽然它是一个接近半圆的形状，在室内可以比较清楚的看到这一点，可是在室外呢，你会发现它的形状并不是特别的明显，因为大家会用这个一级一级的这个阶梯状的这些后墙去遮挡住它，是吧？这个是拜占庭的圣索菲亚大教堂。这个建筑跟刚才的万神庙有什么区别呢？我们会看到它也是有一个圆形的顶，但是它下面的空间却是矩形的，也就是说，它实现了把圆形的这个穹顶放到了方形的平面之上。那它是用什么办法来实现这一点的呢？我们可以看到，这是它的一个剖面，这个剖面上这个力是一层一层的传递出去的，这是它的室内的。我们可以看到矩形平面、方形平面和这个上面穹顶的一个同时的存在。这是刚才我们也看过的圣马可教堂。这一切都要归功于梵拱的发明。梵拱是什么呢？我们会看到这个形状像一个帆，这可能就是它命名的一个来源。我们想象一下，你先把一个西瓜切掉一半，然后再以这个西瓜擦四面各切一刀，如果你再把它的上面再横着切一刀，你就得到了这个梵拱。这样切完之后的结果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看到这些帆组成的这个形状，它的下面出现了一个方形，也就是说梵拱实现了把一个圆形的顶，一个穹隆放到一个方形平面上的这么一个难题，这就是拜占庭建筑在技术上的非常重要的一个贡献。那这是以梵拱的这个技术原理建造的这个建筑，包括后来的由西南设计的苏里麦耶清真寺，以及他的学生阿加设计的艾哈迈德一世清真寺。这种穹顶后来一直在不断的发展。我们可以看到，这是这个印度的泰姬玛哈尔陵，对吧？那么泰姬陵它有非常优雅的这样一个外观，可是我们再看这个穹顶的时候，会发现光线已经没有那么重要了。就是无论是之前的万神庙、罗马万神庙，还是我们后来的这个哈吉亚索菲亚，就是圣索菲亚大教堂，都有光线可以从外面直接射到这个建筑的室内。可是在这里，它更多的是一个实体的意义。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磨角拱被放在一个方形的台子上，构成了一个被称作为伊望的立面的构图。穹顶不光有刚才独立的大的穹隆，我们也会看到这样小的高起的穹隆，这就是比较有代表性的集中式建筑的这个结果。那我们可以看到，它并没有一个特别大的穹顶，这个中央甚至像一个帐篷一样的这样一个，我们有时候开玩笑会叫它洋葱头式的这种穹顶，是吧？然后周围有很多小的穹顶，拱卫着中央这个更高的这个尖塔，所以这种做法就被叫做这个集中式的构图。那哥特式跟我们之前看到的拜占庭相比的话，它做了另外一个不同的选择，它的选择就是使用的骨架线来建造这个教堂的拱顶。那么需要注意的是，哥特式主要是拱顶的建筑。那当然这一张图很复杂，它展示了一个哥特教堂被建造的这个过程。那当时主持建造的人被称作为石匠。那么这些石匠的并不是我们今天讲的打石的匠人，他实际上有点像我们今天说的这个建筑师，对吧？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哥特式建筑的做法并不是按照我们刚才说的铜拱那样整个砌起来一个拱，它是先发起来这样的骨架旋，用石头做好这个旋，然后再去填充，中间用轻的材料去做填充，所以它实际上我们很容易理解，它实际上就是一个框架结构。那个上面的重量通过这个石头的勒被传递到了两边的这个非浮壁、非旋和非浮壁上，它所有的力是传到了外面这个浮壁上面，所以这样它的墙就被解放出来了，就可以在墙上做很多的彩色的玻璃窗。所以哥特教堂是因为光明的需求而寻找到的一种这个做法。那么因为中世纪的宗教发展到这个哥特年代的时候，已经有了越来越多的自由色彩，
所以它不再是用那种沉重的内心的压抑的这种情感去反映在建筑上，而是越来越多的追求微笑和光明。所以这种技术其实是跟宗教的变革是有关系的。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四分线，是吧？那这是一个横勒，对吧？然后我们再看到这个这4个线交叉的地方会有一个圆孔，最终会放一个东西进去，是一个类似齿轮一样的东西。它放进去之后，这个骨架线在这个位置的这一个单元里面就稳定了。这个构件叫什么呢？有个很有趣的名字，叫老板 ，boss。对，所以 boss 的意思就是它很重要，它拿掉这个东西就垮了。对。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飞旋和飞浮壁这个工作的情况，就是当上面的荷载通过这个骨架线传到这个位置的时候，这根树柱的时候，它把力进一步通过这些飞在半空中的这些旋传递到了这个浮壁上，所以这个墙面就可以开比较大的窗口，而不必像之前的罗马风时代那样要用沉重的墙来这个承载上面的那么多这个负荷。那这是拉昂大教堂的一个剖面，我们可以看到飞旋、飞浮壁以及这个真实的室内的这个位置。对，那这是一个人的尺度。我们来看一下骨架线带来的另外一个转变。如果这是一个十字拱或者是一个拱的做法，那我们会发现，一旦这两个边长不相等的时候，就会发现这个位置的史高会高于这个位置的史高，所以它会给施工和室内的效果带来很多的困难。而我们做了这个尖旋以后，所以我们看到骨架线的另外一个选择就不是做圆的发旋，而是做尖旋。那么这个尖旋之后，我们就可以采取相等的史高，因为这个是可调节的。也就是说，它从一个单圆形的旋变成了有2个圆形的双圆形的旋，这样的话，它就可以非常方便的适应不同的这个边长。那这是一个同拱的示意图，而这个呢，我们可以看到，这就是一个尖旋的这个示意图，这是一个采用圆旋的十字拱的示意图，我们就能够比较清楚的看到3者之间的区别。那么哥特式选择了尖旋。好，那这是巴黎圣母院的这个拱顶的情况，我们会看到这是6分旋，是吧？那这有一些横的勒。而这是特里尔圣母院的室内的情况，就是它都会产生非常垂直向上的这个印象。另外呢，室内的光线非常的好。那这是不同的这个地域的哥特建筑、哥特教堂的这个室内的情况。这是剑桥国王学院的礼拜堂，会结合英国当地的木结构的传统做一些变化。这是英国的布里斯托的大教堂，我们可以看到这些旋工作的这个原理。哥特之后，我们看文艺复兴又回到了什么？回到了穹顶。这个建筑本来在中世纪的时候就已经建成了，可是因为跨度太大，所以他们怎么也没有办法完成这个穹顶，就被放在这里很多年，直到有一个建筑师的出现，就是布鲁莱涅斯基。那么他其实我们可以从这个剖视图里可以看到，他其实借鉴了哥特建筑的骨架旋的灵感，也就是说，他把这个穹顶先分成了几层，里面这一层呢是靠这个空间的这个隔架来承重的，而外面呢会有8个很大的勒，那这个显然是跟哥特建筑的结构有相似之处。我们在室内看到的壁画，并不是画在我们在室外看到的那个穹顶上的，也就是说，它把它的重量分开了。这8个主勒，它主要是承受这个外面的这个穹隆的自己的重量，以及上面的这个采光亭的重量，而底下的这个我们看到的这个骨架呢，它的里面画的壁画其实是在这一层上面的。另外，它也这个采用了非常细致的，譬如说螺旋形的砖砌的很多的这种办法，来使得这个技术上变得可行。那这就是布鲁莱涅斯基在这么一个直径42.2米、总高107米的穹隆上所采取的一个技术的策略。也就是因为他完成了这一个奇迹，所以这个建筑被称作文艺复兴的报春花。
那么关于更具体的细节，大家可以去看有一本书，就叫《圆顶的故事》，讲的就是这个穹顶。因为这个建筑在当时引起了非常大的好的影响，以至于人们在描述这个但丁和他的神曲的时候，会用这个穹隆来展示天堂的形象，而把我们之前看到的类似这个巴别塔的这种形象用来描述炼狱，而这个是当时盖穹隆的施工用的这个模板和支架。那么我们来看这个建筑，这同样是布鲁埃涅斯基的设计作品。不过我们好像从外面不太看得出来它是一个穹顶，是吗？对吧？同一个建筑师，其实他采用的这里更多的是类似于拜占庭建筑的一个做法。这个建筑的里头，我们看剖面就会看到，其实它是一个很圆的一个穹顶。那么这个剖视图可以看到，它有一个穹隆，然后它在它的外面加上了这么一层覆盖物，所以使得这个圆形并没有被充分的显露出来。也就是说，在文艺复兴的早期，人们似乎还不太习惯去看到一个特别饱满的半圆形的这么一个形状，而在室内，他们完全可以接受一个天堂式的半圆形的这样一个效果。这是一个虽然很小，但是却非常重要的穹隆建筑。这个是由文艺复兴盛期最重要的建筑师之一勃拉蒙特设计的这个 Tempietto， 就是它的意思其实它是纪念圣彼得的一个小的礼拜堂。那我们看看这个建筑跟之前的穹隆有什么区别呢？这个圆顶已经比较圆了吧，没有刚才那个佛罗伦萨那么尖，但是它仍然保留了上面的类似大的骨架旋这样的痕迹，是吧？然后我们看它下面是一个借鉴自古希腊圆形神庙的这一个形制，然后给它加了一个鼓座，在这个鼓座之上才是这个穹隆，穹隆的顶上放的这个采光亭。这个建筑虽然小，却是后来非常多重要的穹隆建筑的原型。这也是勃拉蒙特为什么被称作文艺复兴最好的建筑师的一个重要的原因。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是拉斐尔的名作《雅典学院》。那么在这个名作里面，他画了很多古希腊时代的先贤那些哲学家，当然他也画到了很多跟他同时代的人，被他放到画面里，他自己也在里面出现了，对吧？但是他在讲这一个就是好像这些贤人们，这些先贤和当时最好的最有才华的那些人们的时候，他给他选择的一个空间也是一个穹顶式的空间。也就是说，穹隆它不仅仅是一个美学上的意义，它更加具有一个价值观上的一个判断，就是认为这个穹顶建筑是好的，正如在描写神曲的时候会把它拿来当天堂是一样的道理。以至于到了文艺复兴的晚期，在这样一个基本上没有太多精神要求的这样一个建筑里，那么帕拉迪奥他仍然使用了一个穹隆来占据这个建筑的中央。那这个园厅别墅并非因为它在功能上解决得如何之好而为人称道，它其实是形式主义的一个巅峰之作。当然它的形式主义是讲求形式的理性或者形式设计的法则。那我们再来看，这就是巴洛克建筑的一个重要的代表作圣卡洛教堂。这个建筑也叫四喷泉教堂，因为它位于一个街道的转角处，每个转角那里呢就会有这么一个喷泉。那这个建筑我们看它的表面是波浪形的，它的里面是橄榄形的。我们看到这些墙或者柱子它都非常的厚重，我们可能很难想象说这个建筑跟穹隆有什么关系。但是如果我们去看它的剖面，你又会非常惊讶的发现，它其实是一个穹隆，只不过这个穹隆里画的不再是以前的mosaic 就是镶嵌画的那种宗教的形象，而放上了很多复杂的几何的纹样。因为这些形象是巴洛克时期的人们所理解的天堂的形象，也就是说他们并不是在为那些信徒设计这个教堂，虽然信徒们都使用这个教堂，
但是他们认为这是信徒们来这里去跟这个神跟上帝寻求沟通的一个地方，所以它主要的这个设计的目的是在描绘一个神的居住的一个意象。我们再看其他的一些这个17世纪建造的这些穹隆建筑，那这是威尼斯的圣母礼敬教堂或者敬礼教堂，这个穹顶的上面已经看不到那些骨架线的痕迹了，它已经是一个非常饱满的、非常接近半圆的一个穹顶的这个形状了，对吧？然后我们再看这个是于阿孟莎设计的巴黎的这个荣军院，那这个建筑我们可以看到，它其实非常像刚才那个 Tambiado 的那个形状。为什么呢？我们可以看到上面是一个比较圆的一个穹顶，它上面还有一些勒的痕迹，然后下面是一个古座，古座下面是一个接近圆形神庙的这么一个来源，这么一个形状。所以那个建筑虽小，却给后来的非常多的建筑师提供了灵感。那我们再看更多的这个巴洛克或者古典主义时期的建筑，以及后来古典复兴的建筑，这种凡是跟点我们讲的点沾上关系的，他们都会去寻找之前的历史的渊源。那这个是伦敦的圣保罗大教堂，这个教堂是不是特别像 Tampiado 啊？只不过规模要大非常的多。这是伦敦最重要的最大的一个教堂。那我们再看，这是巴黎的万神庙，由建筑师舒夫洛设计的，它也非常像这个建筑。而我们再看，这是美国的国会大厦，它其实模仿的就是巴黎万神庙的这个建筑。那它们的共同的原型就是刚才勃拉蒙特设计的那个小小的坦比埃多。这些穹顶在处理它们的这个不同的结构荷载的受力的时候，各有自己的办法，但也都有一些相似之处。譬如说巴黎荣军院，那我们可以看到，当然这是它的鼓座的部分，在这个鼓座的上面会有一个类似于碗翻过来的这么一个形状，对吧？那这个形状里就是画着那些壁画的地方，所以你在室内看到的穹顶其实就是这儿，你根本没有看到你在外面感觉到的这个高高在上的这一部分。而这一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用了一个木结构的支架，这样它就要轻很多，它就比砖石的结构要轻很多。那这个支架的力直接就是传递下来，它这个部分的支架承受着上面这个采光亭的重量。那么所以我们会看到这个建筑在结构上分了一层，这是第二个层，这是木支架的下端，这是第三层木支架的上端。所以你看到的这个外表只是一个轻结构的外表。我们再看圣保罗大教堂，也有异曲同工之处，底下也是差不多这么一个翻过来的覆碗形的一个形状。所以我们看到的室内边界只是在这儿，但光线是从上面一直射下来的。我们看到的外面的形象非常饱满的那个穹顶呢，其实是这个部分。然后这个采光亭的重量通过一个倒过来的通过一个锥形，类似这个一个圆筒的这样一个形状，从这个位置传递到了这个位置。所以他们都使用了多层的策略来分别满足结构和造型的需要。穹隆是一个情节，每到一个我们讲呼唤理性的时代，人们往往就会想起它。而且这些穹隆建筑大多是那个时代里非常重要的里程碑式的这个作品。那么这个建筑看起来很小，它是美国的第3任总统托马斯·杰斐逊的自宅。这个总统先生他也是一位建筑师，所以这是他自己给自己设计的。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形象是不是特别的像这个罗马的万神庙呢？那当然我们知道他模仿万神庙的用意并不是在于说他觉得万神庙很好看，而是因为我们知道他自己的立国的理想或者他自己的人文的追求跟这个万神庙在精神上有一致之处。后来又开始出现了超尺度的没有实现的这个穹隆的方案。当然大家采取穹隆是觉得它代表着一种难以替代的永恒性或者纪念性。那么这个就是布雷为
牛顿纪念堂所做的这个方案。当然也还有，这是希特勒希望成为建筑师，但是他没有考上，对，所以这个他的御用建筑师阿尔伯特斯皮尔为他设计了一个，就是里面会有10万人可以开会的这么一个大型的穹隆建筑，但这个尺度超级巨大，所以也没法建成。那我们怎么来看待这个尺度关系呢？但这是德国那只鹰，对吧？这个是柏林非常著名的建筑布兰登堡门，这个是德国国会大厦。那我们可以想象一下这个建筑到底有多大，所以它是在用一个绝对的尺度来试图营造这个我们知道这个希特勒的帝国的理想。对。那么在希特勒之后，我们看到又出现了一个这个对穹隆非常感兴趣的一个人，这个建筑师叫富勒。富勒他最伟大的理想是希望能做一个特别大的穹隆，把整个这个曼哈顿岛给盖起来。对，但他的这个穹隆呢，是跟之前的穹隆的做法都不一样，因为它已经是在用新的金属的结构，而且它不再是用我们讲的这种传统的原理在建造，所以它用的是这种新的网格的方式在怎么建这个穹隆。你看，这是他的思考穹隆的这个一个画面。可是因为他自己太着迷于穹隆了，所以就有人呢把他的这个头也画成了这个穹顶，但他实际上在某些建筑里面实现了他的一部分的想法，而且他还曾经设计过极效的汽车、极效的住宅，他都在思考这种新的这种用穹隆去激活这个现代生活的一些方式，对吧？那当然，穹隆并不是说它的形状就是它是半个球，这就是穹隆。其实它一定里面包含着非常强烈的宗教和技术上的情怀，而且呢，要求有形式和结构上的章法，以及具有神圣和庄严的纪念性。随着我们这个时代越来越远离纪念性，所以穹隆也越来越少的这个被新的建筑师们关注。好，那这一讲就到这里，谢谢。